大家好，我是美国回来的周博士，现在高考成绩已经出来了，考生和家长都在紧张地寻取学校，争取能够考上心仪的大学。在此之际，我分享一下自己的高考经历。虽然我16岁就从浙江考上了清华大学，但整个过程还是非常惊心动魄的。我们那个时候，学校志愿填写是在考分出来以前。考试结束后，我觉得一切基本正常，考上清华大学应该没问题。所以预片成绩后，就根据自己喜欢的专业填报。可是考试成绩出来，对我简直是个晴天霹雳，总分竟比我预估的少了30多分，而且分数的减少，都是来自我最有把握的数学。其他科目和估分基本相同。一直以来，我在整个中学数学上应该算是最顶尖的一批学生，一生中也从没有在数学考试中出过错，但高考成绩却连班级平均分都没有达到。我们特意到杭州查了分数，但查分结果说成绩没有任何问题。不过我的总分刚好超过清华的投档线，所以还有一丝希望。在等录取结果的这段时间，我特意来到杭州，住在我亲戚家里。那时候在钱塘江边走，看着滔滔的江水，我觉得命运对我非常不公平，给我开了一个天大的玩笑。我一生中觉得自己在数学上最有把握，中学那么多考试都从没有出过错，却在最重要的高考上出了大错。即使到现在，我也不明白到底哪里出错了。在度过了几个焦虑的星期以后，我最终等到了完美的结果，拿到了清华大学的通知书。专业还是我填报的第一志愿。这段跌宕起伏的经历对我人生影响非常大。从此以后，我不相信有绝对的事情，意外随时可能发生。对风险管控比较注意，可能很多人会因此认为我有点优柔寡断。另外，人生最重要的是结果，只要有好的结果，磕磕碰碰反而是一个完美的过程。最后，预祝各位考生都能拿到自己心仪大学的通知书，即使没有，也不必灰心。人生就是一场马拉松，决定命运的最重要的是态度，而不是学校和学历。只要你有进取心，一直向前走，即使你不是清华和北大的学生，事业也完全可以超越很多清华北大毕业生的。这视频到此为止，谢谢大家观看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请给个点赞和关注。